操他妈下面那就难受啊 ！OK， 校霸1号点 ，OK。改进，我操，改进了 M73，我操，这个完好的有点烂，我们再换一把，有点难搞。GPU。帅不帅？今天子弹，高爆子弹 ，OK。我操他妈下面那就难受啊！甲没耐久了，那他的耐久应该也不多。下4，他大3，我们接着上。没事，我也大3，4。那么喜欢炮老师不是？喜欢苏老师的解说吗 ？OK， 一把精致的喷子，6头喷子子弹，不是炮老师都差点被我叫出来了，哎，蓝图21 GPU 啊，黑卡 OK， 2个没东西，就一根金条，开箱子，第一个物质箱直接给我出金条，不然的话这把就一根啊。OK， 哦，生物样本，撤离溜溜球，赚了464万啊，还带了一张黑卡出来，3个红，一把精致 SLK。